如果 Dota 2战队可以用 NBA 战队做类比，在我来看，TR 这支战队有点像是常规赛成绩挺好，但季后赛有点吃力的队伍。他们的优势是打体系 Dota、团队 Dota，但当比赛进行到某个关键时刻，需要明星选手站出来，目前来看，TR 还差一点。如果你认可这种说法，接下来会细说。在 TI 淘汰赛第2局 ，TR 从前期6分钟开始就打出了高强度持续的进攻，能看出雪碧前期并没慌，有序保护亚特柔打前。但到了10多分钟 ，TR 进攻节奏丝毫没减缓。这里插个分支，很多不是顶尖的强队，或许前期能打出强势的进攻，但中期随着双方一塔都被破，可活动区域变大，需要做的事情变多，例如处理兵线、做视野、拿资源。事情多了，分散执行力，无法保持进攻强度，就给了弱势方喘口气的机会。这种情况常见于有年轻强势中单的弱队，例如之前有一局 GL 打插技，过了对线期后 ，GL 中单朗哥带着双酱油乱杀，但打着打着节奏就慢了，最后插技翻盘。说回 TR，这局 TR 到中期也保持了进攻，我当时还是以为雪碧能翻，也好奇他们怎么应对。结果整局比赛真就是 TR 一直压着雪碧打，没给他们留翻盘机会，成为我印象中这赛季最能代表 TR 体系 Dota 获胜的一场比赛。从这支队伍建立之初，他们就是国内战队中打法最像欧洲风格的。我并不是无脑吹这种打法好，而是现在职业赛场取得好成绩的队伍大多是这种打法。如果插技的打法赢了，并且持续拿成绩，大家也会去学习他们的打法。说回 TR，他们和这套打法适应得很快，几乎从建队后第一个比赛就给人眼前一亮的感觉，并且他们的 BP 也很漂亮，有些局的阵容感觉怎么打怎么有。例如未来运动会和插技的第2局，他们用大树加小牛的双近战辅助，双大招打的插技毫无还手之力。当然，插技放大树也有说法，但这支队伍的缺点目前来看也很明显，就是缺少定海神针那种选手。他们现在已经很厉害了，可以从 Parry 手中赢1分，淘汰赛和雪碧打成1-1，雪碧也应该流汗了吧。但缺少约特柔这样的关键选手，会让他们打关键局时，一旦处于落后，看不到翻盘点。至于如何练成关键选手，我的看法是，普通选手需要大量练习，培养出自己特别大的自信心。他们坚信这么玩能赢，在比赛中才可能打出有别于其他选手高光时刻。还有一种是真正的天才，他们不用大量练习和实践就能培养出自信。在篮球场上挺常见，但 Dota 赛场上，我觉得巅峰时期的 AME、Yatoro 和现在的 Satanic 都属于练出来的，而且他们成长之路彼此有关联。在我看来，目前 TR 的优势是整体发挥，那就需要他们贯彻好体系，该进攻时不要手软。他们的近战4号位也是一个亮点。至于下赛季，如果他们和另一支队阵容不变，我更看好另一支队，那就是未来运动会亚军 YB。毕竟1号位太关键了，巅峰时期的楼让人期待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这一期写着写着感觉有点跑偏了，大家当 YY 文看就好。